大家好，今天想跟大家聊聊咳嗽的时候吃什么水果对缓解咳嗽比较有帮助。咳嗽真的很讨厌，喉咙痒痒痛痛，除了吃药之外，饮食调理也很重要，尤其是选对水果能让你舒服很多。第一个推荐梨子，梨子里面水分很多，吃了可以滋润喉咙，让那种干干痒痒想咳的感觉好一点。梨子还有抗氧化成分，可以帮助减少呼吸道发炎，对咳嗽很有帮助。你可以生吃新鲜的梨子，或者用梨子炖水，加点冰糖炖煮，更适合咳嗽的人。晚上喝一杯温温的梨水，对喉咙很舒服。第二种是柑橘类水果，柑橘类水果像橙子、柚子、柠檬，维生素 C 非常丰富。维生素 C 可以帮助提升免疫力，让身体更快对抗感冒和感染。早上起床喝杯温明水，加点蜂蜜，对喉咙特别有益，还可以提神醒脑。不过要注意，如果你的喉咙很敏感，柑橘类酸性可能会刺激喉咙，这时候就要看个人情况，适量吃。第三个是香蕉，香蕉质地软，咳嗽时吞咽比较不痛，对喉咙比较温和。香蕉里含有铁，能帮助补充身体因感冒或咳嗽流失的电解质，让你恢复体力。如果你喉咙不舒服，做成香蕉奶昔喝也很好，营养又方便，特别适合食欲不佳的时候。接着是苹果，苹果里面有果胶和多酚，这些成分有抗炎和抗氧化的作用，可以帮助降低呼吸道发炎，减轻咳嗽症状。苹果可以直接生吃，也可以做成苹果茶，温暖喉头，舒缓不适感。最后一个木瓜，木瓜里面有消化酵素和维生素 A、C， 这些营养素可以增强免疫系统，也帮助减轻免疫系统，也帮助减轻喉咙的发炎和不适。木瓜口感软嫩，很适合喉痛痛的人吃。你可以直接吃熟木瓜，或者搭配蜂蜜一起吃，味道更好，也更润喉。还有几个小提醒，咳嗽期间一定要多喝水，水分可以帮助稀释痰液，让你咳得更顺畅。要避免吃辣的食物、咖啡和酒精，这些会刺激喉咙，让咳嗽更严重。另外，尽量少喝含糖量高的果汁，因为过多糖分会让喉咙更不舒服。什么时候该去看医生？如果咳嗽持续超过2周没有好转，或者出现高烧、呼吸困难、胸痛、咳血的情况，一定要尽快去看医生，千万不要拖延，以免延误治疗。总结一下，梨子、柑橘类水果、香蕉、苹果和木瓜，这5种水果都是咳嗽时的好帮手，能帮你润喉、减缓发炎，让你舒服点，更快恢复。希望这些分享对你有帮助，记得多喝水，好好休息，我们下次见。